驱个虫好不好？要不然你身上有螨虫啊，要不然都传染给我了都。像这种皮肤红肿发痒的，基本都是螨虫在作怪。菲波罗尼它是不驱螨虫的，想根除螨虫，你可以试试这个吡虫林木西科丁。我们家3只猫用了2年了，身上非常干净，它的药性还很温和，针对体外的跳蚤、虱子、疥螨、乳形螨、猫狗肠道中的蛔虫、钩虫、心脏内部的心丝虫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如果你家猫狗不吃生肉，你听我的，3月1次就行了。用法呢非常简单，滴在猫狗脖子后边的皮肤上，滴完3天以内不要洗澡。16年的大品牌，正规的兽药批文。这一盒呢是3只，现在有活动，买1盒还送1盒。1年呢，1只猫5、6、10就够了，这个比去宠物医院可划算太多了。